和鱼有关的英文有哪些？首先是 fish around。Fish 是当动词翻找、搜寻，有点像是在海里面捞鱼的感觉，所以 fish around 就是指找东西，相当于 look for something。另外 fish for something 就是钓鱼的意思，也可以引申为探听的意思。Something is fishy。Fishy 通常形容鱼不新鲜的，有鱼腥味的。后来 something is fishy 也可以形容某件事是可疑的、虚假的。Fish out of water 从字面上翻译是如鱼离水，可以用来形容人在一个环境感到不舒服、不习惯，就像鱼离开水一样。比如说，当我们听到有人说 I feel like a fish out of water， 其实对方要表达的是我感到浑身不自在。There are plenty more fish in the sea。 这句话直接翻译为大海里还有很多鱼，意思就是在说天涯何处无芳草，可以用来安慰失恋的人。这世界上还有很多合适的人。除此之外，若是有人说 I have other fish to fry， 或是 I have bigger fish to fry， 可不要觉得奇怪，明明对方就不是厨师，为何会有其他的鱼要炸？其实这句话是在说我还有其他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这里的 fish 是翻译为事情。以上这些和鱼相关的英文片语是不是很有趣呢？请记得订阅我们万国翻译社频道，我们将持续更新更多和语言相关的知识。谢谢大家。